唐诗三百首《雁门太守行》李贺。黑云压城城欲摧，甲光向日金鳞开。角声满天秋色里，塞上胭脂凝夜紫。半卷红旗临易水，霜重鼓寒声不起。暴君黄金台上意，提携玉龙为君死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敌军似乌云般兵临城下，城池危急，似乎要被摧垮。阳光照射在鱼鳞一般的铠甲上，金光闪闪。秋色中，军号声直冲云天，塞上泥土犹如胭脂凝成，夜色中浓艳地泛出紫色。寒风卷动着红旗，部队悄悄临近易水，浓霜浸湿了鼓皮，鼓声低沉响不起来。为了报答君王的赏赐和厚爱，手操宝剑甘愿为国家血战到底。再读一遍，《雁门太守行》李贺。黑云压城城欲摧，甲光向日金鳞开。角声满天秋色里，塞上胭脂凝夜紫。半卷红旗临易水，霜重鼓寒声不起。暴君黄金台上意，提携玉龙为君死。